1991年7月7日，有一群台灣人在美國發行全台語的刊物《台灣通信》，到今已經滿35年啊。創辦人鄭良恭社長特別登來到高雄文學館辦展覽會，透過《台灣通信》的發展過程，介紹台灣書寫的發展。咱講台灣話，迄個足明確，就是咧講實用。透過刊榜，甲大家了解漢儒合寫的目的甲用意。1991年7月7日，在美國創刊的《台灣通信》，今年創辦人鄭良恭專工飛轉來高雄，選擇文學館舉辦創刊35週的展覽。透過一期一期的《台灣通信》，也有老相片，帶大家來看台語文書寫的發展。鄭良恭表示，1987年台灣戒嚴，也是台灣意識、台灣文化長興的時期。不過，因為政府推殺國語政策，在咧學校、社會媒體攏看袂到台語本的物件，因就抱着疼惜台灣文化的心，成立這本《台灣通信》。打開始開一個寶寶啊，一個畢業啊，唔過咧，足濟人伫遐開始投稿，攏以第一篇寫台灣投稿寫嚟《台灣通信》啊，那回想起來35年後，咱會曉寫台灣的人口，哇，還是增加幾萬倍。不過，也要講台語的人數愈來愈少。2020年調查台灣6歲到14歲囡仔，敢若剩7%會曉講台語。鄭良恭表示，國家政策是主要原因，要緊成立台語委員會。若打到台語文促進協會認為，台語需要全面性的轉型正義。社會會當去普遍了解、知影這台語文的使用，所以這台語台文若佇咱的生活當中會使這個普及化，會使互大家愈來愈知影這件代誌互政府來做火車母來帶頭這件代誌就是民間的接受度就會愈來愈懸。這場創刊35週的特展，要佇高雄文學館展到8月底，逐禮拜攏有安排現場導覽。8月2號，湄博活動，還有台灣文學的講唱會，帶大家鬥陣來認識台語文的水。記者郭家祖、柯昭陽、高雄場報道。